关注阿中做饭轻松。大家好，我是阿中。现在正是一年一季胡萝卜大量上市的季节，常吃萝卜对人体好处多多。萝卜它有非常高的营养价值，怎样我们才能把萝卜做的营养不流失又美味的吃的一款受人欢迎的菜品呢？好，今天我们就利用胡萝卜为大家分享一款我们很少吃得到的一款菜。好，话不多说，我们开工。首先我们准备一颗苗条一点的胡萝卜，清洗干净，给它剥去外衣，切去头和尾。另外我们准备一个梳子，把我们淋过皮的胡萝卜，大家看一下，好，这么多就可以了。好，梳好放在盘中备用。下边最好垫一点吸水的毛巾或者纸，因为胡萝卜中的水分比较大，我们要稍微的让它吸一下潮，这样有利于我们后边操作。好，放在一边备用。另外我们再准备一个干净的青椒，去除籽和蹄，切去两边，不用从中间剖开。然后我们把里边的肉稍微给它片一下，因为这个青椒啊里边的肉厚，它水气大，青椒啊我们主要是搭配颜色的。好，我们把青椒切成和胡萝卜一样粗的丝。好，切好装入盘中备用，我们上面再放一层的纸，把它多余的水分给它斩出来。好，这样就可以了。斩过水的胡萝卜丝倒入盆中。好，我们再半入少许的食用油，不要太多啊，少许就可以，不然会容易脱粉。加入少许的食用油啊，是为了锁住胡萝卜丝中的水分，不让它营养流失，把它炒拌均匀。好，我们拌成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加入粉。各位老铁，我一定会问我加的是什么粉，加的是澄面，就是小麦淀粉，然后把它均匀的沾上一层小麦淀粉。大家看一下，我们拌成这样就可以了。进锅上火，加清水，烧至大开。我们把胡萝卜丝啊均匀的给它铺在上面，不要铺得太厚。然后我们盖上锅盖，大火蒸1到2分钟。好，两分钟时间到了，我们打开锅盖。打开锅盖的时候要轻一点，锅盖子上面有水蒸气，我们端出。端出之后，我们快速的把它炒散。为什么在家你蒸的胡萝卜或者在店里面你蒸的胡萝卜丝它是粘在一坨的，这就是关键所在。用淀粉做的蒸菜啊，一般情况下是分两次蒸的，一次蒸的话它容易粘到一起。大家看一下，蒸好之后我们再把它均匀的摊平。好，我们上笼再继续蒸2到3分钟，我们盖上锅盖继续蒸。好，三分钟时间到了，我们打开看一下，端出，烫死我了，烫死我了。另外我们再把它炒拌均匀，大家蒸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不要滴水蒸气，你看见吗？锅盖子上一滴水它就容易粘到一块，然后我们把它炒拌均匀，这样就可以了。我们准备装盘，大家看一下颜色是不是很漂亮，一根一根的，绝对是老人和孩子的最爱啊。家里边如果来客人了，给他们露一手，这款菜啊冷热都可食用，凉了口感会更好，会更筋道，非常的好吃，香甜筋道爽滑，营养全部裹在粉里边，一点都不流失，吃口特别的好吃。如果我们想改善口味的话，可以调一点麻辣汁，跟一碗上桌，吃的时候可以把汁水浇在上面，也可以蘸汁吃，非常不错的一道菜。或者我们想为了增加营养，使它的营养更均衡，我们可以加2个鸡蛋，给它炒一下，味道会更棒。孩子正在长身体的时候，常吃这个，对孩子们的身体成长都有非常好的帮助。今天我们的视频就分享到这，精彩如此短暂，美味为你呈现，非常感谢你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